有许多人以为打鼾只是睡得香，其实可能是身体在发出警讯。医师提醒，如果长期都没有改善的话，可能会引发高血压、中风等心血管疾病。民众如果长期打呼、睡不饱等情形，要尽早检查治疗，不要让睡眠成为了健康隐形杀手。像我们这一次还要再讲一个，睡眠是维持健康最重要基础，但约有50%人会有打呼伴随睡眠中止问题，要小心，这可能是健康警讯，严重甚至会引发心血管疾病。一种就是打呼就是睡眠呼吸中止症，它有扁桃腺肥大的问题，造成扁桃腺阻碍了呼吸道。那另外一种病人是反复的扁桃腺发炎，只要1年内有超过5到7次发炎，长期在吃抗生素的病人，基本上都可以考虑可以把扁桃腺做一个切除的动作。针对打鼾症状，应先安排睡眠检测与内视镜检查确认原因，透过生活习惯调整。医院现在推出新型微创手术，帮助患者呼吸更顺畅，睡得更安稳。双极的射频呢，那基本上温度比较低，那术后的恢复也比较快，住院天数也比较短。那术后的疼痛，依照我目前的个人的经验，病人的疼痛度有显著的下降。对许多人来说，能一夜好眠其实是一种幸福。透过正确的诊断与治疗，改善睡眠品质，不仅让身体更健康，也让生活更有活力。人间新闻吴成场台南采访报道。